做知己，你也配？你说什么？ 护驾，护驾！王爷，招子叔你，乱臣贼子，今日你敢动孤王一根头发，休想活着离开晋州！都别动！ 既然敢来，就没想活着离开。阮金三上动了手脚，哼，很好，你在天窗还有暗疮。王爷，你错了。听令，今日我若命丧于此， 天窗所有人为我殉葬。遵命。王爷，这么多年，您还真是一点都没变。我之所以让段鹏举一手遮天，就是希望他能够顺利接管这一切。倘若天窗还有我的旧部，我如何能够放心不管？ 想必老师说过的话，王爷已经忘了吧？天子之怒，流血飘露，布衣之怒，血溅无布，却令天下缟素。国王，国王不顾你是逆臣之后，全心信赖，性命相托，九霄四皓你一味消沉， 最终离我而去，这我都容让了。就连发现你欺君被主，我都不忍心伤你性命。你的良心呢？被狗吃了吗？王爷，你我之间的恩怨情仇，算也算不清了。你对我蒙骗利用，赶尽杀绝，我也不管了。<笑> 但我已经做了伺机山庄的罪人，没办法再做天下的罪人。<笑>可笑！你我算是白认识一场。周子舒，你什么时候变成菩萨了？你以前够了，杀了我！ 还会有人继承孤王的遗志。王爷，王爷！ 王爷，不，不要，是他，王爷，王爷。